啡林毒魔、史萊姆呢啲電影動畫先會出現嘅角色。近排中文大學咧就照住佢哋個樣研發咗史萊姆機械人，除咗可以搓圓撳扁、拉長縮短、捲住啲嘢周圍走，斷開咗咧都可以黐得翻埋啊！望落係咪好似好高科技咁呢？但其實孫博士咧用咗30分鐘唔使就整好咗呢粒史萊姆機械人啦。將來希望咧可以放入人體入面做手術，甚至可以喺太空上面用添。咦？等等，咁呢個咪直情係菲林咯？这种液体其实在科学上有个专门的名称叫非牛顿液体 （non-Newtonian fluid）。这种液体它很有意思，有的时候它像 behave like solid， 有的时候 behave like liquid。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做出来的史莱姆机器人，它既可以像液体一样，就是像粘液一样有很大的变形，但同时呢，它也可以像固体一样，像章鱼的这个手一样，可以卷曲起来抓住一个物体。但是我们相当于是把磁性颗粒掺杂到这个水凝胶里面，所以让它对这个外加的一个磁场会有一个很强的一个反应，就是说你就可以去做操作，就好像賦予它生命一樣，它就會動起來。佢主要咧係由聚乙烯醇溶液、硼砂溶液，再加埋磁性粉末咧混合而成嘅。今次研究人員咧選用嘅就係磁力較大嘅鋁鐵硼粉末。張教授話咧，由於史萊姆機械人有超過6至7成咧都係水分啦，所以咧佢都係水凝膠嘅一種。不過如果你唔中意啡色嘅話咧，都可以加入食用色素去改變佢嘅顏色。張教授仲話咧，平時喺廚房成日見到嘅生粉、太白粉，加水撈埋之後咧，都可以得到呢一種黏黏地嘅非牛頓液體。但雖然史萊姆機械人咧製作好簡單啊，喺屋企都可以做到，但教授咧都再三提醒，磁性火粒咧始終都係化學物質，對人體特別係小朋友咧都唔係咁健康啊，絕對唔建議大家喺屋企整嚟當玩具玩㗎。拎到上手咧，佢都真係水溜溜咁㗎，有啲似我哋細個嗰陣時玩嘅鬼口水玩具，放佢埋一邊等30分鐘左右，佢就會開始硬身少少。用磁鐵去控制佢咧，佢就可以好似有生命咁樣，可以隨意喐動、轉圈跳舞、拉長縮短、變形捲曲都冇問題啊！仲可以包住或者黏附喺一啲物件上面，帶住佢周圍走，唔使食無敵星星，佢都可以無限復活㗎。剪開咗都可以黐得翻埋。孫博士仲話咧，如果放得太耐，覺得佢太乾太唔靈活嘅話咧，都可以加翻啲水調整翻佢嘅狀態。之前我哋喺 Facebook 出過有關嘅文章之後咧，好多網民都話有一啲大膽嘅諗法啊。不過就等等先，唔好咁大膽住。教授話咧，暫時嚟講，佢哋都會優先考慮咗醫療需要先。史萊姆機器人的話，其實它是我們做的最大的一款機器人，它可以像一個機械手一樣來進行一些很有意思的變形操作。所以我們現在的想法就是能不能把史萊姆當成是一個外科醫生的一個 extra hand， 就是說這個另外的一個手呢，是在病人的體內可以來輔助醫生來進行一些操作。史萊姆機器人可能在很大的這種工作空間裡面未必有它的優勢，為什麼呢？因為首先你操控它需要有磁場有磁鐵，那你還得想怎麼樣把磁鐵放到那個位置。這也就是為什麼我們現在更多的關注是人體，因為人體這個範圍的話，其實基本上你通過一個 robot arm 都是可以做一個 scan 得到的，這個範圍的話就是說可以操控得到。那我們也是希望這個史萊姆機器人將來在人體內的使用，也是屬於叫快速的進入，快速的做一個釋放，然後再快速的完成任務以後，能夠快速的拿出來。佢哋就期望呢款機械人未來可以應用喺人體嘅消化道。如果有病人唔小心吞食咗一啲有害或者尖鋭嘅物體，呢款機械人就可以進入人體，再將物件包住，減低對人體嘅傷害之餘仲可以將佢哋帶出體外。流程就好似我哋而家睇到咁樣，會有一隻有磁性嘅機械臂去控制體內嘅機械人，再外加 fluoroscope 呢一類醫學影像設備去提供影像進行手術。問到張教授有邊一啲嘅器官比較適合呢？佢就覺得暫時嚟講呢款機械人都真係比較適合胃啊、腸呢啲腔體比較大嘅器官，同埋一啲有天然開口嘅器官，好似耳道同埋鼻咁樣，相對上就會冇咁易造成堵塞。相反一啲冇天然開口或者對材料安全性要求比較高嘅地方，例如血管咁樣就冇咁適合啦。我們有想到就是有沒有可能把這樣的史萊姆機器人用於一些我們叫極端環境。所謂的極端環境就是說，人可能到不了的
很有风险的一些地方，比方说一个是外太空，如果你要对空间站的外面进行一些电路的修补啊，进行一些操作，那这个时候的话，可能用磁场来做一些操作会有它的优势。为什么呢？因为第一个，你在外太空的话，它没有重力，那你这个磁铁就可以用很 powerful 的磁铁来做一个 remote actuation。第二个，磁力是不受这些影响，所以说你可以更好的来操控这个史莱姆机器人，可能来做一些电路的修補啊，或者做一些 remote 的 manipulation， 就是因為它沒有連線，所以可以遠程的操控這個它來完成一些任務。至於佢有冇機會好似睇戲打仗咁樣，可以派佢偷偷地潛入對方基地 set 下炸彈啊，偷取下機密資料啊？張教授咧就話暫時未做到住啦，最主要咧係因為佢暫時都未解決到超遠程 power supply 同埋磁力控制嘅問題。問到史萊姆機械人嘅研發靈感，張教授咧就話當初團隊喺網上見到一啲史萊姆玩具嘅片段啊，覺得佢既似流質又似固體嘅特性咧，正好彌補咗現時兩種主要微型醫療機械人嘅不足之處，既可以喺極為狹窄嘅空間移動，對環境適應能力咧都比較高啊。那為什麼要做得很小呢？因為進入人體以後做醫療的話，希望它對人體的傷害比較小，我們叫微創，或者甚至於是無創。是不是好像你把這個東西如果能吞到肚子裡面去，它能夠做一個什麼任務，然後再排出體外一樣，不知不覺幾個小時就做完，這個是更加看起來像是個科幻的東西。其實如果我們再往前看的話，在60年代的時候就是已經有一些科幻小說，像《奇妙旅程》啊，《Fantastic Voyage》都是有講到，就是把東西小型化，把人小型化，然後可以進行醫療的任務。就是說這方面大家關注很久。佢認為現時史萊姆機械人嘅穩定性，例如機械人進入咗胃同腸道之後，喺有胃酸嘅情況之下，會唔會影響性能？磁場喺一定距離之下，點樣可以保持一個穩定嘅遠程控制等等，就要再多做研究咧，先至可以有更確定嘅數據啊。而喺安全性上面咧，佢就指呢一類型嘅 gel 咧都唔容易斷層成為碎片或者有殘留嘅。不過就算佢斷層有殘留嘅話咧，喺 fluoroscope 嘅底下都可以清晰見到。透過一啲操控咧，都可以將佢哋黐翻埋一齊，或者直接將嗰啲一塊塊帶出體外。佢亦都指咧機械人嘅特性同佢水嘅含量咧有好大關係啊！希望透過 keep 住研究配方比例咧，可以令到呢一種情況更加易避免。不過喺未來改善咗安全性之後咧，下一步咧佢哋都希望呢一啲微粒機械人可以幫手完成一啲微創無創手術，又或者係而家治療上做唔到嘅事。就例如係一啲高難度嘅血管手術，有冇可能可以將藥物帶到去微小血管嘅督做局部性嘅治療？呢一啲咧都係佢哋期望發展嘅方向啊。另外一個問題就是說，現在因為都是用人手來做操控，所以某種意義上它還不能算是一個真正的機器人，還沒有實現一個自動的控制啊，還有就是智能性啊，其實這些都是後面我們會覺得很有意思的一些方面。換生活，樂科技，Unwired HK。